好，我是福桃班的陈思琴。我这次要讲的故事是《甜甜圈店的企鹅先生》。有一天，企鹅先生开一个面包车去海边卖甜甜圈，有很多人都排队卖甜甜圈。有一个狮子先生说：“让狮子做图案，狮子图案的甜甜圈。”这车来很早，怪猫咪小姐说：“帮我做一个猫咪图案的甜甜圈。”按这车来很早，怪蛇先生说：“帮我做一个蛇图案的甜甜圈。”这车来很早，然后有一个大象说：“我想要是你头上的甜甜圈。”然后这个有了海这位小猪也水了，把他头上的甜甜圈缝变成救生圈，把他丢出去，然后套住小灯，把他拉到岸上，帮企鹅先生拍拍手。他头上的不是甜甜圈，是救生圈。很多人都很想买甜甜圈的救生圈。他终于卖完，下班回家了。谢谢大家，我的故事讲完了。好，分享。